如果要给英国人的武器开发做一个总结性的陈述的话，最恰如其分的可能就是理想很远大，现实很局促。粗俗点来说，那就是经常步子迈太大，出现身体下半部分的撕裂伤。而今天我们要介绍的这款被称为绿色权杖的自行防空炮，就是那些奇葩项目的代表之一。要了解这门神奇的防空炮，还是要从二战说起。彼时的英国人虽然靠着大无畏的皇家空军和强大的海军舰队打赢了1940年的不列颠之战，把希特勒的魔爪拦在了英伦三岛之外，但德国人对英国的觊觎和骚扰可是一刻也没有停过。对英国本土的渗透和破坏还都算是小意思，最要命的是德国人不间断的轰炸，虽然没有摧毁英国人的士气，但却对英国的战争工业造成了重大的影响。以知名的伦敦大轰炸为例，当时的英国人在遭到轰炸之后，被迫疏散飞机工业，将飞机组装和零部件的生产分散乡下去。此外，大多数遭到攻击的城市都需要10到15天的时间才能恢复，而一些受损严重的城市，例如伯明翰，则需要3个月之久。在这样的背景下，大家不难想象英国人对防空有多重视了吧？实际上，此时的英国倾尽全国之力，打造了一套复杂而完善的防空体系。大家或许有所耳闻，英国人是靠着雷达打赢不列颠之战的。例如，英国人在本土部署了大量的雷达站，打造了史上第一个雷达防空网络，也就是所谓的本土链。然而，很少有人知道，这个雷达配套的作战指挥系统才是真正的最大功臣。那就是人类第一个地面控制拦截系统——道丁系统，以皇家空军上将修道丁的名字命名。受制于当时的电信网络水平限制，道丁系统的工作原理其实很简单，就是打电话。敌人的空袭信息会由本土链的值班人员通过电话网络报告给战斗机指挥总部，再由总部的文职人员在地图上标注出敌机的方位、航向和速度等信息。以这些信息协调英国本土的防空工作，例如拉响警报、让防空炮手集合，或是让飞机紧急起飞等，都要靠这个程序来统一指挥。不难想象，在这样的背景下，到了二战结束的时候，除了拦截机以外，英国还拥有着数量惊人的各式防空武器。这些防空武器主要可以分为3个种类。第一种是轻型防空炮，它们口径小，射速快，部署灵活。例如瑞典的博福斯40毫米炮，以及相同口径英国人自己研发的40毫米维克斯高炮等。这些轻型防空炮比较适合防御中低空的攻击机，至于飞得更高的轰炸机就无能为力了。第二种则是重型防空炮，例如 QF 3.7英寸防空炮，这个算是英国版的88炮，射速慢，每分钟只有10发到20发，体积也比较大，但是打得高，威力大，可以攻击到7000米以上的高度，而且可以安装近战和时间引信，对付飞得高、装甲后的轰炸机尤其有用。最后一种则是防空火箭，例如所谓的 UP 火箭炮以及 Z 炮台等。这种防空火箭在发射时的声势浩大，在飞行的时候初速不够，在装填的时候后勤抱怨不断，对敌方飞机的心理震慑效果要远大于其实际的杀伤功能，因此并不算是一个特别好用的防空装置，基本上只是防空气氛组。而随着二战结束，冷战开始，英国人开始考虑，如果苏联人的战略轰炸机飞到了英国的上空，他们应该如何应对。此时的苏联空军可不是当年的德国能比的。1949年，苏联的原子弹试爆成功，而在斯大林授意下仿造的图4战略轰炸机可以让苏联人轻松地将炸弹送到英国本土，而喷气式的战斗机和轻型轰炸机飞行速度已经快到防空炮跟不上了。面对迫在眉睫的威胁，英国人开始考虑发展新型防空炮，目标就是让机炮在拥有更好的弹道性能的同时，还有足够的射速，能够在天空中编织一道足够密的火网，确保杀伤效果。毕竟现在要对付的可能是装备了核弹的轰炸机，漏一个就够英国人喝一壶的。就在苏联原子弹试爆成功的同一年，英国启动了一个轻型防空炮的开发项目，代号红王。不知道是英国人联系了瑞士的厄利孔公司，还是厄利孔听说了这个绝密项目。总之，在1950年，他们提出了一个名为 421RK 的方案，也就是所谓的42毫米转轮机炮1型。实际上，这个方案不管从哪个角度看都非常奇葩，但它确实能够满足英国人的要求。首先，这是一个转膛机炮，请注意，转膛机炮和多管机炮是不一样的。我们现在常见的多管机枪是多个枪管在转，但转膛机炮是枪膛在转，只有一个枪管。当然了，这是一般情况，
421RK 这个高射炮可不是一般的高射炮，它有2个炮管、7个炮膛，枪口初速达到了1070米每秒，炮弹重量 1.09 千克，比波夫斯的40毫米 L56增加了 80%。大家可以看到 421RK 的炮身左边有一个巨大的像车轮一样的东西，那就是 421RK 的弹盘，一共有75发备弹。那些看上去像是车轮扶轴的，其实是3发的弹夹。这样一来 421RK 的射速就可以达到惊人的每分钟450发，已经接近一些突击步枪的循环射速了。不过不知道出于什么原因，英国人在1952年开始了另一个项目，也就是所谓的红皇后。这门高射炮保留了侧装式的弹夹，但是从双管改成了水冷单管，因此我们大概可以推断出红王项目也就是 421RK 可能存在一定的散热问题。除此之外，红皇后项目还更换了不同的弹药，但是保留了42毫米的奇怪口径。不过如果之前看过 SA80 那一期的朋友就会记得一件事，那就是50年代初北约在大搞标准化，奇葩的42毫米口径自然不可能被接受。1953年，波夫斯的40毫米 L70 高炮被北约采纳为标准高射炮方案，因此不管是皇后还是国王，生命都走到了终点。目前只剩下寥寥几张图片能够证明他们曾经存在过。好吧，既然中小口径的防空炮已经没戏唱了，那么重型的大口径防空炮呢？英国人首先想到的是改进现有的 3.7 英寸防空炮，但他们发现现有的 3.7 英寸的防空炮根本无法击中高空的目标，因为它们的弹速太慢，在空中的飞行时间可能会有10几秒以上，而且弹道也不甚理想，这就导致苏联的飞行员可以很轻松地躲开这些炮弹。于是乎，英国人开始考虑增加炮弹的初速，以获取更平直的弹道和更短的飞行时间。一种方案是追膛炮，这种炮的炮管口径并不是均匀的，而是沿着枪口方向逐渐减小。这些武器需要搭配特殊的次口径弹药一起使用，这些弹药的外部装有软金属制成的凸圆，可以将子弹装药产生的火药气体密封在枪膛内。这样一来，弹丸的直径就会显著减小，而炮弹的速度和穿透力则会大大加强。实际上，追膛炮往往被用在早期的反坦克武器上，用来提升对装甲板的穿透力。然而问题是，追膛炮的炮管寿命极其低下，德国人使用的追膛炮版本的 7.5 厘米 PAK-41 仅有1000发的使用寿命，而同口径的普通版本 PAK-39 使用寿命则可以达到5000到7000发。对于一个追求火力持续性的防空炮来说，这个方案显然是行不通的。追膛炮的方案被放弃后，英国人又考虑使用尾翼稳定脱壳弹作为新的大口径火炮的主力弹药。没错，就是现在被广泛运用在坦克上的那种。1952年，英国人批准了一套5英寸的高射炮方案，由维克斯制造，皇家军备研究与发展机构负责设计和指导。然而，配套的这个火炮 X1E1 说是5英寸，实际上只有102毫米，缩水了20多毫米。虽然口径有所缩水，但好歹有了个好的方向。维克斯制造了2个圆形火炮系统，其中绿色权杖是完整的一套自行高射炮，而固定权杖则是没有车载的固定炮台。这个版本也被称为绿色女仆，并在绿色女仆上进行了实弹测试。绿色权杖其实只是这门防空炮的代号，它的全名比较的绕口，叫做 QF12758SBT-X1。为了方便起见，我们还是管它叫绿色权杖好了。至于它为什么叫绿色权杖，也是很值得一提的，这个我们放到后面再说。我们先来介绍一下绿色权杖悲惨的一生。绿色权杖的测试结果并不好，102毫米的 X1E1 在绿色权杖上的表现十分的差劲。首先是可靠性问题，绿色权杖在测试时多次出现故障，一方面是供弹机构有问题，绿色权杖使用的是2个巨大的弹鼓，每个弹鼓里装着13发103毫米唯一稳定脱壳弹，一共26发。这个供弹机构在开火的时候会经常出现卡壳的情况，当时的测试结果是在900多次开火里出现了80次卡壳，平均每12发就要卡1次。另一方面则是后坐力的问题，绿色权杖的射速达到了惊人的每分钟80到100发。有的人会说，这也没什么大不了的，现代的半自动手枪扣快一点也能达到这个射速。但是大家要知道，这可是一个102毫米的重炮，目前俄罗斯在用的2438偏流上的那个57毫米炮射速也就不过120发每分钟。如此惊人的射速带来的直接问题就是后坐力巨大，在连续开火时，炮身的主体结构会受到冲击，纷纷开裂和掉落。而除了可靠性以外，绿色权杖的体重也是大问题。它有2台劳斯莱斯 B40 发动机驱动，但却几乎不能自行移动，因为它的权重高达 27.5 吨。在来回测试的时候，它必须要拆下车轮，装在30吨的平板卡车上，
才能在测试场之间来回。此外，它自身的发动机也不足以驱动这门炮的发射，必须要依靠现场的发电机组来为绿色权杖提供电力。当然了，作为一种设计思路非常激进的武器来说，绿色权杖倒也不算是完全没救。然而等到它的第一轮测试结束的时候，导弹出现了。上世纪50年代中旬，美苏英法等国都在争相发展导弹，防空导弹自然也是重要的一部分。例如前面提到的厄利孔就在这一时期开发了 RSD-58 地对空导弹。虽然它很原始，对高速的飞机效果不佳，但比起12发故障一次的绿色权杖来说，就要好得太多了。因此，随着英国电气开发的雷鸟导弹逐渐走向成熟，绿色权杖项目很快就被束之高阁，丢进了博物馆里。已故的英国作家伊恩·维农霍格将绿色权杖称之为最后的恐龙，也许是对它最恰如其分的描述。故事的最后，我们来解决一个听上去有点傻的问题，那就是绿色权杖为什么要叫做绿色权杖？虽然在冷战时期，英国人的保密措施做得比较差劲，堪称莫斯科开在北约集团的一面橱窗，但英国人还是不厌其烦地给自己的高度保密的军事项目编上了代号，而绿色权杖的名字就是从早期的项目代号中取得的。二战末期到冷战早期的英国供应部掌握着英国所有的军事项目研发，绿色权杖也不例外。在此期间，他们经手的所有项目都使用了一套名为彩虹密码的命名系统，该系统使用2个单词指代某一个项目，其中的第一个单词是颜色，第二个单词则是随意挑选的名词。例如 VX 神经毒气就叫做紫色附属，英国第一枚核武器叫做蓝色多瑙河等等。不过值得注意的是，有时候这种代号并不是真正随机的。例如前面提到的红王转膛机炮，这个名字可能就是来自于421 2K 中的 2K 的缩写。英国人使用这种随机代号并不是没有原因的，在二战中，德国就因为起名字的问题，在和英国人的情报对决上吃过大亏。在当时，由于德国人的项目代号起得太贴切，往往能够给英国人一个大概的猜测方向，顺藤摸瓜就能够找出德国人的秘密武器究竟是什么。其中最为著名的例子莫过于英国专家雷金纳德·琼斯，仅凭对北欧神话的猜测，就判断出德国人的沃坦系统是一种使用单数无线电波的无线电导航系统，因为沃坦是一位独眼的北欧神，和单数无线电波刚好能够对得上。因此，我们今天的主角绿色权杖，虽然从名字上看也是没有什么具体意义的，但从结果上看，虽然绿色权杖有很多的缺陷，但至少它的纸面性能无愧于权杖之名。有一种说法是，绿色权杖的部分设计被融入到了后来的3英寸马克6舰炮上，也算是发挥了一点小小的余热吧。